再举例说，有的居士一到佛寺就很有礼貌，看到佛看到法师就顶礼，遇到同参道友就问讯，弯腰鞠躬。可是一回家，先生才问一句话，他就凶巴巴地说，你不要吵不要吵了，我正在做什么你没看到吗？像这样一开口就违逆菩提门，完全都没有恭敬供养对方。婆婆如果多说她几句，她就很不耐烦，嫌老人家唠唠叨叨妨碍自己念佛，还向别人埋怨说，可能是老年变痴呆了，一句话重复那么多遍。这就是内心对长辈没有真正的恭敬，这是很损福折寿的。小孩假使多问他一些问题，他就说，小孩子不要啰里啰嗦，我很累了。一旦孩子做错事，就破口大骂说，你是白痴智障啊，头脑坏掉了。果然万法唯心造，骂久了之后都照他的心念如他所骂的实现。我们一一来检讨，家中的人也是他人啊，这种表现是不是完全没有恭敬供养他身心呢？也正大大违反菩提门。李炳南老师在临终之前一直提醒大家一句话，念佛不改心没有用，念佛不改心没有用。改心就是改掉这种违反菩提的心。日常生活对人对事，如果没有一分恭敬的心，在佛法中是连一分利益都得不到的。一分恭敬，一分利益，十分恭敬，十分利益。所谓恭敬，并不单指对佛经佛像的恭敬，而是对一切人事物都恭敬。印光大师说过，念佛真实的大利益都被一些老太婆得到了。什么是印光大师所说的老太婆呢？要注意，并不是所有的女众老了，就是印族所谓的老太婆。古时候老太婆大多三从四德，在家顺从父母，对父母十分恭敬，出家之后顺从夫婿，也都是恭敬供养他身心。夫婿过世了就顺从儿女，无形中都顺菩提门。这样的老太婆一生都没有自己的意见，未曾为自己设想，自然我执的烦恼就比较轻，更能与无我相的真理相应。他们一辈子受了很多折磨历练，学会柔顺地放下自我，所以一念佛就能顺无我相的真理和佛相应。一分恭敬得一分利益，十分恭敬得十分利益。而他从小对人对事就十分恭敬，三从四德，所以念佛也有这份恭敬，自然得到十分利益。反观现代的女众，很少有这种顺菩提门的基础，
所以上了年纪也无法变成印祖所说的那种老太婆。一般时下的女众往往都强调自己最大，在家她最大，管父亲母亲，结婚以后也是她最大，管先生管孩子。甚至有人说要学佛，一到寺庙不但管道友、管师父，连佛也管在内，嫌这尊佛像不庄严，那尊不合意，处处都是他最大，一直都不肯顺菩提门去恭敬别人，连一分恭敬也没有，要得一分利益就很难了。或许大家都可以强调自己是最老又最大的，不过很不幸，大到最后堕落的机会也最大。墨学在为人临终助念时，发现最有障碍的就是平常最大的那种人，因为大习惯了，凡事都不必忍耐，自然没有忍耐的功夫，临终也耐不了苦。而且平常又是他最大，心中不尊重任何人，以致临终起烦恼不想念佛的时候，也没有人劝得了他。况且可能平常念佛也没有真正用心，听别人念佛，不是嫌太快，就是嫌太慢；不是嫌太大声有压力，就是嫌太小声听不清楚；要不然就嫌法器打不好。总之，没有一样是令他满意的，甚至还把来助念的人赶出去。一生气，连佛都不在乎，反正他最大。大到最后，堕地狱的危险性最大。所以印光大师教我们，向最没有地位的老太婆学习，顺菩提门来念佛。虽然在娑婆世界没有地位，但是往生西方的品位可能是最高的。这样的老太婆，世间人也许不懂得尊敬她，可是祖师最称赞，佛菩萨也尊重她。再举例来说，有些人食物吃不完，就想分送给别人，怎么送呢？自己爱吃又对身体好的就留下来自己吃，比较不喜欢的才送人。或者知道这食物里掺有许多防腐剂、漂白剂、农药等种种对身体不好的成分，自己就不敢吃，但又怕把它处理丢掉，自己会损福，所以就把这东西送给别人吃，或是送给别人处理，以为这样做自己就不会损福了。我们必须仔细检讨自己的心，这种做法表面上好像是布施物品给人，但事实上纯心不良，并不是慈悲，也不是供养他人身心，反而是不顾他人身心的自私行为。因为怕自己吃了有害，就给别人，这就是俗话所说的死是道友死，不是贫道死。这哪是爱护众生呢？根本就违反菩提心。违反菩提心的是
多做是增多堕落的机会，不必太勤快做。对人有害无益的物品，甚至是毒品，不送不害人，送了反而造业，反而损福。再说有些人怕自己去处理或丢掉东西会损福，就把这种会损福的事留给别人做，认为别人损福不要紧，我不损福就好了。哪里知道这种自私的心正是违反菩提心，才真是大损福呢。其实是我们纯心的心念颠簸，在决定会往哪一道去，并不是物品在决定。福报不是由送东西来的，是由送东西的纯心来的。有慈悲心，真正爱护人才会有福，有恭敬心才会有福，有智慧才会有福。请大家听佛法要听清楚，听周全，不要单记一方面却疏忽另一方面。举例说，前一阵子有一位青年过世，这位青年一向不喝酒，朋友常刺激他，勉强他，他也不肯喝。他的姐姐就骂他说，拒绝人家邀请就是不礼貌，不顺人情就对不起人家。后来他为了尊重姐姐，就听话勉强去喝酒，哪里知道一喝就死掉了。因为他的脑部有一颗血管肿瘤，平常没有发现，一喝酒血管就爆开，当场死亡。像这样等于是被他姐姐和朋友的无知和强迫害死的。他死了以后，他姐姐很后悔，却也没办法赔偿挽救。像这位姐姐只想到要顺人情去喝酒，却不顾酒对身心的危害，这就是没有智慧。结果害死人，当然也不慈悲。我们要谨记菩提心的三大要素是慈悲、智慧和愿力。缺少智慧就是没有顺菩提心。我们要恭敬供养他人，要用智慧了解，兼顾众生的身和心。又比如说，如果有心脏病或高血压，就不可以吃太咸、太油腻的荤腥，也不能吃太饱。若是一味顺着人家爱吃的心，也有可能会害他没命。所以我们要用智慧判断，不要只顾他爱吃的心，不顾他的身体和他的佛心。如果爱护他的身体，就劝他不要吃油腻，同时劝导的时候要用恭敬心，说让他心情好又欢喜接受的话，才不会只顾身体又坏了心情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处处都是菩提心的考题，如果能用智慧和慈悲去做，这辈子就会成功。以上是讲三种违反菩提心的情形，再复习一遍。第一种是贪着自己的身体，第二是让众生不安，第三
是恭敬供养自己的身心，胜过恭敬供养别人。假如有这三种违反，就要警觉，赶快修正过来，就是随顺菩提了。再举例说，台中莲社有一户莲友开了一家书局，他们很慈悲又用心，做生意也顺菩提门做。他们详细检查所有的书，凡是对大众心理有不良影响的黄色书刊杂志，或者引导大众做杀生偷盗邪淫妄语等种种不好的书，即使能赚较多钱，他们也不肯卖，甚至连教主荤食的料理食谱，他们也不愿意出售。他们了解佛法，懂得照顾大众的身心，不希望只顾自己赚钱而毒害大家的思想，宁可少赚钱，也不愿违反菩提门。因为他们明白因果道理，知道如果引导大家走光明的路，自己必然也会处在一片光明中；如果引导大家走黑暗的路，自己一定也黑暗。讲到菩提心，净土宗祖师醒安大师有一篇劝发菩提心文，他将菩提心的表现相貌写得非常清楚明白。他以八种相，也就是邪、正、真、伪、大、小、偏、圆八种，来教我们检讨修正自己的菩提心。这篇文章大家都应该用心细读。八种相的第一是邪，邪就是歪邪不正。怎样的发心是歪邪不正的呢？祖师告诉我们，有些人修行都没有自我检讨，不向内心的本源去用功，都在忙外面的事情，只知道追求外境，比如求发财、求升迁、求考试顺利、求身体好，讲究吃好、穿好、住好、开好车，还有人希望别人称赞自己很有修行，很持戒，很会度众生。又有人是求来生的福报好。发菩提心若有这种动机，都叫做邪，也就是歪了，不正确了，应当要调正。怎样发心才正呢？第二，就要讲正确的菩提心，是要真正为了解决生死的大问题，并彻底了解心的真相，为了要开发出本有的佛性，度众生都成佛，这样的发心才是正确的。第三项是真，怎样的菩提心是真实的呢？也就是每一念都想要上求佛道，要明白宇宙的真理，每一念都想要度化众生。虽知佛道又漫长又遥远，也绝不退缩，虽见众生又刚强又难度，也毫不生起疲劳厌烦的心。好比登万仞高山，
再难也要到巅峰。又如上九层佛塔，再苦也要至顶楼。像这样的花心就是真的。那么怎样是假的呢？接着第四项讲畏，也就是虚伪虚假的菩提心，就是有罪时不想承认忏悔，有过失就找理由掩饰，不想改正，外表像很善良，内心却隐藏很多反面的想法，外表清净，内心却污浊。在开始修行时很勤快精进，久而久之就懈怠了。或许也曾发好心，但是别人若没发现没鼓励，就心灰意冷了。才做点好事就自鸣得意，但若看不到好报和利益，就又没兴趣做了。这是在好心当中还掺杂了求名求利、希求人知的骄慢心。像这样虽然行善，其中却也有罪业的污染，这样的发心就是假的、虚伪的。这就像菜汤中掉入了老鼠屎，整锅汤气味都变了。我们如果有这种情形，就要切实革除，使菩提心变得真实。第五，讲大，怎样的发心才广大呢？就是愿意度众生，直到众生都度尽了，我的愿才尽，直到佛道修圆满了，我的愿才圆满。这种发心才是广大的。第六，讲小，怎样的发心算是小呢？就是只有想到自己要出离三界，解决生死轮回的大问题，而不想度别人，这种发心就是太小了。应该要放大心量，发起慈悲，愿度一切众生都脱离生死苦海。第七项讲偏，怎样的发心叫做偏呢？我们在尚未体会真理前所发的菩提心，见解上总会有偏差，以为众生和佛道都是心外的，而不知道生死轮回像做梦，一场又一场，也不知道所有的众生都是梦中的影子，其实都是我的心投影出来的假象，更不知道所有的境界，不管是人事物，都像梦境，全体是我的心所变现。即使面对境界，当时的感觉很真实，终究只是虚幻的假象，根本不可得。还没有体会到这真理的人，都像梦中人，总把梦中的众生当作是我以外的众生，不知道整个梦中的他人和自己，其实全是自己的心变现的，才会误以为众生是我心外的存在，也误以为佛道可以向外求得，
总以为有什么可得，因为不知道人生如梦，就对自己所做的一切功德记得牢牢的，对于种种的知见也都抓得紧紧的，不知道那些也都是梦中的影像，根本不可得。一般凡夫的见解几乎都有这种偏差，因此所发的菩提心也就有偏差。所以我们必须常听闻佛的正法，用佛的知见来修正我们凡夫的知见，才能发出真实圆满的菩提心。第八项就讲圆，也就是圆满的菩提心。和真理完全相应的菩提心才是圆满的，也就是知道一切万法都是自性，自性就是众生，所以发愿度脱。要知自性就是佛道，所以发愿成就。这个道理很深，我们还是用梦来体会。人生如梦，而梦中所有的人事物都是自己的心变现投影出来的，没有一样不是自己的心。因此要度脱梦中的众生，成就佛道，其实就是唤醒自己，真正体会到万法唯心造的道理。所以看任何人事物都知道是自心所变，没有一样是心外的存在，而以虚空般的心发虚空般宽广无边的愿，行虚空般的行，证虚空般的果，甚至连虚空的形象也了不可得。像这样经由体会真理而发出来的菩提心就叫做圆满。醒安大师教我们对照这八项来检讨菩提心，使发心能正确真实广大又圆满，将所有歪斜的、假的、小的、偏差的心念都改掉，菩提心才会真正大圆满。这样的菩提心就是一切善终之王。